大家好，我是爱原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披露最终的挑战剧情挑战星穹铁道折子小鸟队对喷更新完结活动攻略黄金的挑战飞色的挑战赤红的挑战湛蓝的挑战最终的挑战自由挑战星穹铁道 2.3。好，这一边是最终的挑战开始。这边过完这个指引，我们退出去。哎，这边重新进一下。这边第五排第三个这个草莓来往右边挪。好了，然后这边第五排第五排草莓来往左边挪。然后我们出来一个彩色。这个彩色我们往下面挪，跟着猕猴桃换一下。然后我们第四排第六个的香蕉往左边挪。然后这个彩色往右边，右边这个蓝莓换一下。然后我们第三排第三个这个猕猴桃来往右边挪。然后我们第五排第四个这个蓝莓往下面挪。第六排第四个这个蓝莓往上面挪。然后第三排第六个这个香蕉往下面挪。然后我们第四排第五个这个蓝莓往下面挪。跟下面这个香蕉换一下，出现一个彩色。这个彩色跟上面这个猕猴桃换一下。好的，然后这边来跟着任务追踪做一下。这边拉一下这下边这个条，把所有人都拍进去。好了，这边搞定。记得关注再走哦。